I am that I am. 大家说 ，I am that I am. I am what I am. I am present tense. That I am ever present tense. 所以这个呢，就用永恒的现在时态，把神不在过程中间的这个真理表现出来。你不能这样讲的，你只能说 I was a boy. I am a man. I will die.对不对呢？所以当你想起过去的时候 ，I was a boy； 想未来 ，I will die， become a corpse， 你变成一个尸体。但 I am an old man， 现在我老了，我就在过程中间。但是上帝不必说 ，I was a small god， no， I come and become a mature god， and I will be an old god， 没有这个事情的。所以他说 ，I am that I am， I am not subject to the process of theRelative procedure of time, because time was created by me. 上帝既然造了时间，上帝本身就不在时间里面。上帝既然造了时间，上帝就不受时间的限制。上帝既然创造了时间，上帝就超越时间。所以永恒不是时间的延长。大家说。如果你说把时间再延长、延长、延长，可以变成永恒的话，你就相信这个有限界可以构成无限，这是不可能的事情。有限是有限，无限是无限，无限不建立在有限上，有限加有限还是有限，唯有无限本身是无限。所以神的永恒性不是在时间里面并奏而来的，时间是他造的。是从他创造的本能、创造的全能从无中生出来的，所以时间的开始是由他而开始，时间的结束是由他而结束。这我们在讲的第一章第一到第三节的已经很清楚的讲到历史的过程与神的超越性，我已经讲了。那这样呢，主说，受膏者说，我要传圣旨，耶和华上帝曾对我说，你是我的儿子，我今日生你，曾对我说，你是我的儿子，我今日生你。他在过去，在没有时间以前，在永恒里面被生在神的永恒的状态中间。所以这样基督论就是永恒的基督，基督是上帝的儿子，是永恒的儿子，耶稣基督是上帝的儿子，上帝是基督的父，这是永恒的父，永恒的儿子。这样的父子的关系在永恒里面就有了，不是因为某一个时刻开始。因为你说时刻的时候，你先假设在历史过程中间，而时间的历史过程是神造的，所以神既然不在时间过程中间，他就在永恒时态里面生了耶稣基督，就叫 eternal generation， eternally generated。